厉环将萧逸逸手里的那根银簪给抢了。别用你这样的眼神看着我，去拿杯酒来。萧逸逸咬着唇不吭声，也没动。同样的男性面具，可以对女人面具提一个要求，任何过分的要求都可以，你没有拒绝的权利。是不是我做了你要求我做的事情，你就能放开我？这是自然。好，我去拿，希望你能说到做到。萧逸逸深吸一口气，却拿酒杯，喝吧，把你面具摘了。小东西，你破坏游戏规则。我管你什么规矩不规矩的，是条汉子就把面具给我揭开，我们坦诚相见。哦，我倒是有另外一种更坦诚相见的法则，要不要试一下？啊，算你狠。怎么，怕了？我就只想看你的脸，你居然要给我看你的身子，你龌不龌龊呀你？想看我面具下的脸，是吗？嗯，是。喂我。行行行，我喂。用嘴喂我。先生，我没听清，麻烦您再讲一遍。我说，你喂我，用嘴喂，会吗？我会你奶奶个腿儿！你自己玩吧你。既然你这么不乖，可就别怪我不怜香惜玉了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厉环没有回答他，而是端起酒杯，轻轻地抿了一口。滋味不错，这么好的酒，浪费了岂不可惜？尝尝。萧逸直接偏开头，不搭理。不喝。行，你不喝，我亲自喂你。很久没有碰了，厉环不想是假的，刚一碰到他便舍不得结束这个吻，直到唇角上一痛，萧逸将他的嘴给咬破了。厉环轻嘶一声，他便趁着这个空隙将自己挣脱出来，他抬手便给他一巴掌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惹不起我。怎么，总算想起自己的嘴能说话了？你少说那些没用的，我让你放开我，你听到没有？没听见。把他的腰身往上提了一下，方便他的吻落在他的脖颈间。萧逸尖叫声他全然不顾，叫嚷了没多久，当一道破音冲出来的时候，萧逸便哭了出来，哭得凄凄惨惨，浑身都在发抖。绝境当中，萧逸的眼眶逐渐变得猩红，如同是嗜血被激怒的野兽，垂在身侧的右手突然绷紧，食指中指并拢，眼中寒光乍现，剑指男人的下巴。就在快要得手的时候，手停在了一厘米的位置，被男人的大手给拽住了。小崽子，你要杀了我？什么？你不是想喝酒吗？我再给你倒一杯。是你说的，我给你倒一杯酒就行了，我现在好好的给你倒一杯，求你，你放过我好吗？晚了。